第十九题，如图十呢，直线 L 代表地图上一条直线的公路，其中呢 AB 两点呢分别代表公路上第140公里和第157公里的地方。如果呢将直尺呢放在这个地图上，使得呢这个刻度15对准 A， 刻度15对准 A， 刻度18呢对准 B， 那此时呢刻度0呢对准地图上公路的第几公里的地方。这个呢我们来看一下，第15刻度对准 A， 第18刻度对准 B， AB 之间的距离就是三格，这个距离就是三格嘛，15到18是三格，三格距离几公里呢？140到157， 157减掉140等于17公里，三格呢代表17公里。好，他要讲说哈，这个刻度零的位置在第几公里 ？A 点代表刻度15，到刻度零，一共有15格，三格代表17公里，那15格代表几公里呢？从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知道，这边乘以5，3、5、15嘛，17乘以5。等于85公里，也就是说呢15格是代表的是85公里，从刻度0到 A 点85公里，所以刻度0代表的位置是几公里的地方呢？ A 点是140，往左边85公里，140公里减掉85公里等于55公里的地方，所以呢我们就知道刻度0代表的公里数呢是55公里的地方，答案选 B。